包金陵开箱我们这家店现在的情况，因为这家店其实有2200多个平方，做了65间房，周边2、3公里范围内一家酒店没有。当时我们认为这可能是一个比较大的风险，但实际上这家店的运营好让我们非常的意外，一直是霸榜抖音，在携程上也拿到了非常好的结果。这家店的营收也非常的高，利润非常的好。为什么？因为它的成本极低。这个地方开酒店是前所未有的。我们去看一下它的产品到底怎么样。这么大的体量，在一个郊区是怎么做出来的？一起看一下。有啥问题，反正就实话实说。还有什么问题，我们都是来学习的。这个房间小姑娘很喜欢。在这么小的房间里面放个浴缸，这个浴缸呢，我感觉虽然说是经济型酒店，放了浴缸确实是好不少。是我们这个到冬天，这个卖的最好。人家里有的冬天他就要来泡澡，使用率高，就因为这个，人家就愿意住你酒店。我们现在看过了这家店之后，大家应该已经知道了。其实龙猫精灵在这种也不能说鸟不拉屎吧，在这种周边2公里都没有酒店的地方，还可以做得这么好。这边的很远的大学城的学生会愿意坐着地铁、打着车到这里来，就证明了这个地方的产品力。还可以吸引什么？除了年轻人之外，还可以吸引货车司机想冬天泡个澡，用你的浴缸。没想到吧？浴缸的使用率这么高。这个店其实是我们龙猫精灵的1.5版本，现在已经迭代到了3.1版本。我们现在正在往4.0版本走，后面的版本更省钱，做得更